艺人颜卓玲7月27日现身香港商业电台宣传首张的个人唱片 Primary。 颜卓玲称新唱片用了很多柠檬拍摄新鲜的颜色和味道，象征着自己是乐坛的新鲜人。而这次共收录了6首歌曲，整合了近半年来的歌曲，记录了当时的心态。那既然是第一张唱片，颜卓玲，你要不要买一张给自己做个纪念呀？因为量太少了，我曾经真的有想过我自己要不要就不留一张，但这样就很本末倒置，因为其实就是应该要留来做一个纪念的，特别是我自己的歌曲嘛，我自己的专辑。但是对，自己也会保留一张，但是可能就是说啊，但是我就是从我公司去预定自己的 EP 的时候，也有考虑过要不要买那么多，不然的话流出市面的就会变少这样。另外看到颜卓玲最近则亮相 TVB 节目《美女厨房》，一开始她因为年龄小被怀疑厨艺不行，但最后万万没想到在几个回合的比赛中表现出众，更获得厨房女神的称号。难道私底下颜卓玲是经常会做饭的那种邻家女孩？我自己平常就以前很少，但现在自己搬出来住了，就有自己的厨房，可以有的时候会练习练习煮给自己吃。你问他吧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